美股波华尔街专利。大家好，我是米头君，你们的美股探路者。如果说现在的市场什么最为可贵，我猜让人安心投资一定是其中之一。可能有人喜欢在波动的市场上做个骄傲的弄潮儿，也有人享受在高风险中寻找高收益的快感，但美头君自己并不是这样的人。我一直认为投资只是生活中的一部分，踏踏实实的管理好资产，安心的工作和生活才是适合多数人的。可是市场总是不能让咱们如愿，动不动就整些幺蛾子。谁也不知道这次市场会跌多久，也不知道哪次反弹才是真的反弹。因此找到那些能够穿越牛熊的好投资就至关重要了，它能够让我们跌的时候拿得住，涨的时候也不怕踏空。今天这期视频，美头君就给大家介绍三只非常适合当前市场并且有机会穿越牛熊的 ETF。 第一只我要介绍的 ETF， 股票 ticker 为 JEPI。 JEPI 是 JP Morgan 推出的一个 Covered Call 策略 ETF。 说这只 ETF 有机会穿越牛熊，一方面是源于它应用的这个 Covered Call 期权策略，另一方面也和它独特的选股思路有关。接下来我就挨个给大家介绍一下。 Covered Call 是一个期权策略，它有两部分组成，一部分是正股，另一部分是持有正股的同时再卖出一个 Call Option。 没有期权经验的看官可能不太理解这个期权组合的逻辑，没关系，你不用懂期权操作，你可以把这个策略这么来理解。策略中的正股就相当于是你买的房子，而卖 Call 呢就相当于是你租房获得的租金。房价可以涨可以跌，但是房租是一直可以稳定获得的。所以说 Covered Call 策略可以让你在正股之上再获得一份稳定的现金流，而这份现金流不仅可以增加正股的收益，同时还可以在股票下跌时弥补一部分的亏损。而且它还有一个特点，就是市场波动越大，卖 Call 获得的租金就越高，所以像现在这种高波动的市场，Covered Call 就能够提供更强的下跌保护。当然了，这个租金也不是白收的，它实际上是牺牲了正股的一部分上涨潜力来换取的这个稳定的租金。这听起来可能有点抽象，你可以理解为是你做 Covered Call 时，正股的价格不能涨得太快，如果真的出现了暴涨，那么 Covered Call 策略虽然也会涨，但是可能会跟不上暴涨的涨幅。所以说整体来看，Covered Call 策略就是用收取稳定现金流的方式来减少股价的波动。因此 JEPI 这个 ETF 也有一个特点，那就是它会按月的给你发股息，也就是卖 Call 所获得的这个租金。 JEPI 光是股息收入每年就能够达到将近 10%。 JEPI 不仅在 Covered Call 策略的选择上贴合当前市场，它的正股选择同样如此。 JEPI 中的正股都是从标普500中挑选的，但是他们刻意削减了高波动股票的仓位，而主要选择了那些在动荡环境中依然能够表现稳定的股票类型。下面这张图是 JEPI 的持仓和大盘的对比图，可以看到 JEPI 在必需消费品、公共事业和工业板块的比例要远高于大盘，而波动较大的科技和非必需消费品的板块比例则是相对较低的。下面这张图显示的是 JEPI 的前十大持仓，可以看到它没有标普500中的权重股苹果、谷歌这样的科技股，而都是像可口可乐、 UNH 这样稳定型的股票。这样的选股思路加上 Covered Call 策略的应用，使得 JEPI 这只 ETF 在熊市中的表现格外坚挺。下图展示的是今年迄今为止这波熊市中 JEPI 和大盘的表现对比，可以看到今年大盘的跌幅达到了 15%， 而 JEPI 仅下跌了 5.4%，这还不算 JEPI 今年发放的近 4% 的股息。那可能有人要说了，熊市中表现好，那牛市中这个 ETF 还行不行呢？毕竟它用的策略看起来都非常保守。事实上 JEPI 在牛市中的表现也同样可圈可点。比如在去年2021年的大牛市中，大盘涨了 28%， 而 JEPI 涨了 23%， 看起来似乎跑输了一些，但如果我们把21年 JEPI 发放的 8% 的股息算进去后，你会发现 JEPI 的表现反而要是跑赢大盘的。下面这张图综合了过去一年 JEPI 在牛市中和熊市中总体的表现，将它的收益风险比和其他同类 ETF 做了一个比较。这张图中纵轴代表着收益，横轴代表着风险，
越是往左上靠，就意味着 ETF 的收益越高而风险越低。反之，越是往右下靠，就意味着 ETF 的收益越低而风险却越高。可以看到，红色箭头的地方就是 JEPI 的收益风险表现，它甚至是高于黄色箭头显示的大盘的收益风险表现的。JEPI 的表现看起来确实不错，不过美投君这里也必须要提醒一下咱们各位看官，JEPI 这只 ETF 也有它自己的问题。首先，我们必须要清楚，短期的表现好并不能保证它未来长期的表现也同样会如此。而且不得不说， JEPI 这只 ETF 成立的时间并没有太长，只有两年。虽然这两年的表现非常亮眼，但还不足以证明它的策略能够长期应对各种多变的环境。另外一点也是我们刚才提到过的，因为使用了 Covered Call 策略，这只 ETF 可能会在市场暴涨的时候展现出劣势。去年的牛市表现好可能跟市场平稳上涨有关，但如果市场出现暴力反弹，JEPI 的表现能否维持，目前来看还是一个未知数。最后，我们要知道，JEPI 是一个主动管理的基金，它选择的标的以及应用的策略都和基金经理的能力直接挂钩，这永远会是一个我们投资者未知的风险。而且这样的主动型 ETF 会比被动 ETF 的管理费要稍高一些，目前 JEPI 的管理费是 0.35%， 这会比 SPY 这种大盘指数基金的 0.05% 要稍高一些。总体来说， JEPI 是一只风险相对较低并且能够提供稳定现金流的 ETF， 它最大的优点是在熊市中的表现能够让人安心，而且这非常贴合当前的市场环境。另外，在牛市中它的表现也中规中矩，至少不会让投资者担心会踏空太多。当然了，每个人的投资策略都有不同， JEPI 也不一定适合所有人。有些人认为市场越跌就越需要激进，那 JEPI 并不适合你，但如果你想稳定安心的投资，那么 JEPI 可能会是一个不错的选择。第二只我们要介绍的 ETF 是一只和股息相关的 ETF， DIVO。 股息股在当前这种动荡的市场环境下是一个非常特殊的存在，在牛市中我们经常瞧不上股息股，认为那每年百分之几的股息不值一提，但熊市中股息股的作用就体现出来了。下图显示的是历年股息的收益占投资总收益的比例。可以看到，在美国经济最为糟糕、通胀最为严重的1970年代，股息的收益率占整个收益率的比例高达 73%， 这要远高于近两年的 12%。 虽然说时代不同，投资逻辑多少有些不一样，但我们还是可以看出股息在熊市中的重要性。不过，这并不意味着我们就要无脑买入股息高的 ETF 来投资了。很多股息率很高的股票实际上都是因为他们的股价跌跌不休所导致的。从股息率的数学表达式中我们可以看出，分子是每股发放的股息，而分母是每股的股价。所以说，如果股价跌得多，股息率也会上升，但这是我们需要避免的投资。即便股息在熊市投资中非常重要，但我们还是必须要寻找那些基本面优质、股价有上涨潜力的股息股。而这就是 DIVO 这只 ETF 的选股逻辑。 DIVO 在自己的投资目标中明确指出了两个要点，第一是要给投资者提供及时的现金流，而且是每月配发股息；第二是要在提供现金流的基础之上尽可能的去提供资本增值。从实际情况来看， DIVO 也确实做到了。 DIVO 的股息率常年维持在 5% 到 6% 之间，现在的股息率为 4.91%。从收益上看， DIVO 自2016年基金创立以来，总收益是 92.75%， 年化收益为 12.98%， 这要略低于大盘的 100.48% 和 13.81%， 但是可以说是相差无几。 DIVO 最大的优势是在熊市中的表现异常坚挺。从下图中我们可以看出， DIVO 在今年的熊市中不算股息只下跌了 4.6%， 这要远好于大盘下跌 15% 的表现。DIVO 之所以能够做到这种长期稳定的表现，跟它的持仓标的有很大关系。从下图中我们可以看出，在它的前十大持仓中有 UNH、 雪佛龙、麦当劳、强生、宝洁这种高股息且极为稳定的股票，也有像苹果、微软、高盛、 Home Depot 这样具有增长的股息股。相对来说，它确实是平衡了股息和增长这两点。而且和其他股息 ETF 不一样的是， DIVO 为了保证稳定的现金流和更低的风险，也同样使用了一部分我们上文提到的 Covered Call 策略。
美投君根据 Devo 的报告总结出了一份他 Covered Call 的仓位，我发现他大概对他的 18% 的仓位做了 Covered Call 操作，正股标的包括苹果、雪佛龙、 JP Morgan 这样的公司。不过 Devo 这支 ETF 也有一些需要咱们注意的问题，其中第一个问题是它的管理费相对较贵。 Devo 的管理费为 0.55%， 这在 ETF 中算是偏高的。另一个问题是 Devo 的分散化在众多 ETF 中做的算是比较差的一个，它总共的持仓数只有27个，这在动辄几百只股票的 ETF 界算是非常少的了，也就是说它可能会存在一个比较高的个股风险。总体来说， Devo 的投资逻辑主要是看股息，看重股息股在熊市中不可替代的作用，它有着比 JEPI 更强的抗衰退能力，不过相应的它的收益潜力也要稍微差一些，同样的它也是比较适合寻求稳定的投资者们。第三支咱们要介绍的 ETF 是一支专注于低波动的 ETF USMV。 低波动的 ETF 在当前这种高波动的市场中自然是一个比较难得的存在，这应该不用我多做解释了。我需要说明的是一个对于低波动股票的误区。提到低波动的股票，大家自然而然的就会以为这都是些无聊的赚的少的股票，现在虽然扛跌了，但是以后赚不到钱了，这多少有些得不偿失。但实际上这里面有一个投资者常见的误区，那就是低风险不一定等于低回报。我之前做过这么一期视频，就专门讲这个误区，那是根据 Frazzini 和 Patterson 在2014年发表的一篇学术论文 Betting Against Beta 的结论中来的。他们研究了美国过去100年上万只股票的数据，最终发现股票的风险和收益并不像我们想象的那样成正比关系，风险越高并不意味着就有更高的收益，而低风险也不一定就不赚钱。下面这张图是论文中的一个重要的统计数据，从左到右分别是10档风险由低到高排列的股票，下面的第一行和第二行则代表着风险的数值，而第三行则代表收益的表现。可以看到，随着风险的不断增加，收益并不是一直呈上升的状态，也就是说并不是说风险越高收益就一定越高，而反映收益风险比的 Sharp Ratio 则表明收益风险比最佳的反而是风险最低的那一类股票。而实际上今天我们介绍的这支 ETF USMV 应用的就是这个理论。 USMV 的基金介绍中提到，他们的目的就是在提供更低波动的情况下尽可能的保持和市场类似的表现，而事实上从历史表现上看他们也确实做到了。下面这张图显示的是 USMV 自推出以来的收益和风险的表现，可以看到在过去的11年里， USMV 在年化收益仅比大盘少 1% 的情况下，风险却只有大盘的 70% 左右。这点我们也能够从 USMV 的 Beta 中看出， Beta 代表的是股票的波动幅度相对于大盘波动幅度的比例，可以看到 USMV 的 Beta 仅有 0.75， 这也就意味着大盘每波动 1%， USMV 平均只会波动 0.75， 可以说是非常稳定了。从 USMV 的前十大持仓中我们也可以看出些端倪，它的前十大持仓都是像强生、Verizon、百事、BRK 这样的稳定股票。从今年的表现来看， USMV 同样能够跑赢大盘，目前不算股息，它的跌幅为 9%， 也是要高于大盘下跌 15% 的表现的。而如果我们把时间拉长来看， USMV 的表现和大盘几乎是一模一样的，这也反映出低波动并不一定就代表着低收益。不过由于它的波动过低，在市场短期反弹时可能会错失一部分的涨幅。可以这么说， USMV 就像是一个低波动版本的大盘指数，长期来看它俩的表现差不了太多，不过在目前这种熊市环境中，投资 USMV 可能会比投资大盘要更能让人安心一些。到这里，三只最适合当前市场又能穿越牛熊的 ETF 就跟各位看官介绍完了。不知道大家注意到没有，选择这三只 ETF 的重点都是从风险出发，然后再去平衡它的收益。这也是我认为在现在这种市场环境中最能让我们投资者安心的一种选股方式。不过我也并没有只关注风险，我是去寻找那些在收益风险比上最好的选择。说实在的，如果你想要在现在的市场中寻找低风险的 ETF， 肯定是一抓一大把。
如果你想寻找高收益的 ETF 也有不少，但是真正能够做到既控制好风险又能维持收益的 ETF 其实并不多，而具有这个性质的才是我认为真正能够穿越牛熊的投资标的。最后还是那句话，每个人的投资逻辑不同，我也不期待大家都赞同我的方法，只是给大家提供一些思路和参考，希望能够对各位看官的投资有所帮助。在明天的会员频道中，我会给大家分享一个最近我被问的最多的一个话题。咱们都知道成长股最近被砍得特别厉害，那么有没有什么好的成长股可以放心买入的吗？如果我们回看00年互联网泡沫破裂时的市场表现，会发现和我们现在的市场非常类似。当时只要是科技股，甭管好坏，都是骑着脚后跟往后砍。当时的微软也跌了 70%， 苹果跌了 80%， 亚马逊更是跌去了 95%。 要是当时入手了这些股票，肯定做梦都能够笑醒。那么现在的市场上有没有类似的机会能够把握呢？在明天的会员视频中，我会跟大家分享三只我个人认为可以放心入手的优质成长股，敬请期待。如果你喜欢美投君的视频，别忘了点赞、关注和转发哦，谢谢大家。